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前几天喉咙很不舒服，感觉黏痰很多，咳又咳不出来，想咽又咽不下去，非常难受。晚上被折磨得睡不着觉，后面有经验的朋友跟我说，可能是慢性咽炎或者支气管炎造成的，前者的话是由于长时间熬夜、烟酒过度，或者是有害气体刺激引起的，而后者主要是由病毒引起的。这些都是他之前看病得来的经验之谈，之前这毛病时不时复发一次，每次拿的药还不同，都是吃了几次就感觉好多，但总感觉治标不治本，还每次花了不少钱。后面村里面的一位老中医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药毕竟多少带一点毒性的，吃多了对身体也有害，还不如多吃一些新鲜的瓜果蔬菜，效果来得更快一些。喉咙痰多就最怕它，坚持1周吃3天，疏肝化痰，喉咙清爽，一家老小都适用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10克左右的甘草片，甘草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，有很多食用方法，其中泡水就是一种非常常见的方式。甘草泡水喝的4大功效。第一，甘草具有镇咳化痰的作用，甘草中的甘草酸能够刺激呼吸道表面上皮细胞的分泌粘液，从而使呼吸道上皮细胞排泄的痰液增多，从而起到镇咳化痰的作用，因此对于喉咙疼痛、咳嗽等症状可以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二，甘草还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甘草中的甘草甜素、甘草酚等成分都能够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对于口腔、肠胃等部位的溃疡、炎症等症状可以起到很好的辅助作用。第三，甘草还有抗炎、抗过敏、降血压、保肝的作用，甘草中的甘草酸能够抑制炎症反应，从而起到抗炎作用。第四，甘草还具有抗过敏的作用，甘草中的甘草酸2钾能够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，同时甘草还能够保护肝脏，对于肝脏损伤有很好的辅助作用。甘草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5克左右的干百合，百合是一种令人喜爱的花卉，被广泛种植和应用于中药和美容方面，它具有许多健康和美容的好处。百合的6大功效。第一，百合具有清热润肺的功效，它可以降低体内的热量和减少肺部炎症，从而缓解干咳、嗓子疼和呼吸问题。第二，百合可以提高免疫力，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 和 C， 具有抗氧化和抗炎的作用，从而预防感冒和其他病毒感染。第三，百合可以帮助消化，它含有多种的营养物质，比如膳食纤维和碳水化合物，可以促进身体消化和排泄，缓解胃肠不适。第四，百合对于皮肤保健也有很好的效果，它含有维生素 E 和氨基酸，可以滋养和保湿肌肤，保持肌肤健康，减少皱纹和暗斑的产生。第五，百合还具有降低血糖的作用，它含有特殊成分，可以调节身体内的胰岛素分泌，从而降低血糖水平。第六，百合可以帮助减少焦虑和压力。百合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是一种珍贵的中药材，不仅可以提高身体的健康水平，还可以作为食材享用美食。无论是中医药领域还是日常生活中，罗汉果都具有重要的价值和意义。罗汉果的5大功效。第一，罗汉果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在中医理论中，罗汉果被认为有一定的毒性，但同时也具有极强的解毒能力，能够有效清除体内的毒素，改善体内环境。第二，罗汉果具有抗菌的作用，可以抑制多种病原微生物的生长繁殖，对于感染病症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
罗汉果还具有利尿通便的功效，可以增加尿液排出量，促进体内废物的排出，有助于消除体内湿气，改善水肿情况。同时还能够缓解便秘问题，促进肠道蠕动。第四，罗汉果还具有抗氧化作用，可以清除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有助于提高人体的抗病能力。第五，罗汉果还具有降低血脂和血糖的功能，对于调节血脂和血糖水平有一定的帮助。虽然罗汉果对大多数人来说可以作为日常食用品，但是也有一些特定的人群需要注意禁忌。第一，妇女和哺乳期的妇女；第二，体质偏寒的人；第三，对于有消化系统疾病的人。这几类人群尽量不要使用罗汉果，以免加重病情。洗干净的罗汉果，把它捏碎，接下来把所有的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然后加入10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的感谢。像这一款罗汉果茶，它是止咳利气，罗汉果的果实营养价值很高，也是首批被列入为药食两用的名贵中药材。特别是像现在夏天，很多人会出现嗓子咳嗽、咳痰等症状。对于这个问题，中医认为这是肺部受到外邪侵犯、肺湿宣肃、肺气上逆所致。如果日久失治，久咳不治，一旦疾病有表里露，则会引发更多的问题。所以这一种咳嗽在治疗的时候，当以养阴润肺为主。中医学认为罗汉果甘酸性凉，有清热凉血、生津止咳、滑肠排毒、嫩肤益颜、润肺化痰的功效。现代的多项研究均表明，罗汉果及其提取物在药理方面是能够止咳化痰的，尤其是在治疗肺火、燥咳方面功效惊人。因此在炎热的天气出现咽炎、咽痛，不妨试一下这一款罗汉果甘草百合茶。这一款罗汉果茶它是偏寒凉，寒咳者不宜，长期吸烟的、熬夜的，还有喉咙里有痰的、咳痰很黄的，这一些人群出现燥咳，可以选用这一款罗汉果茶。连续喝上3天，你就会发现喉咙清爽，肺干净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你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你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